各位好啊，我是陈峰，这次给各位带来的是剑驴 A3 3.0 三模机械键盘。可能有了解键盘的观众已经有点眼熟了，这怎么有点像那个铝坨坨 SNK 青鸟75啊？两者对比下来，就是在轴体和机身上有所差别。但是剑驴 A3 3.0 能够保留绝大多数的功能，且做到了不错的价格，确实是一个性价比不错的选择。这款键盘采用的是主流的75配列，覆盖了常用的按键、功能键，能够满足大部分人的需求，节省左眼空间。我手上的配色是雷，大部分按键采用浅色，功能键大多采用深灰色做区别。三个使用频率极高的键则是黑底红字。如果喜欢深色外观的，可以选择电配色。PPT 键帽双色注数，耐磨损，不易打油。侧面的模式切换开关以及 Type-C 的连接口，支持三模切换。背面附有4边脚垫防滑，二段式脚撑也附有防滑脚垫，可以适应不同角度的支撑。那可能有的观众比较好奇，那放置接收器的地方呢 ？A3 3.0 没有接收器的收纳仓，这个是个小不足。右上角的金属旋钮功能默认为调节音量，按下可以静音或开启声音，旋钮为段落调节，比较牢固，手感不错。拔出键帽就可以看到所用的轴体为 TTC 钢铁轴 V2。用自带的工具即可拔出，全 POM 材质的外壳，超低摩擦系数和高耐磨损耗，相比于上代优化了底座，减少了晃动和杂音。独立的导光镜模块更能将 RGB 灯效更加明亮均衡。常见则是采用了 POM 材质的卫星轴。A3 3.0 随机附有工具以及备用的底部硅胶，卸下底部的8颗螺丝即可移除上盖，就可以看到轴体下方的 PC 定位板，每个键尾下方都有对应的名称。Gasket Pro 结构带来更加软弹、更加舒适的打字体验。一段打字测试，让大家感受一下。剑驴 A3 3.0 的驱动采用的是自研 QMK 网页驱动，在 Chrome 浏览器登录指定网页，通过 Type-C 有线连接键盘即可更改键盘设置以及固件升级。最大的优点就是方便，不挑运行环境。我个人使用较多的 macOS 也可以更改键盘各种设定，不需要依赖在 Windows 下安装驱动才能更改。出厂自带的22种键盘灯效，1600万色在网页驱动可以轻松调整。A3 3.0 的延迟相比于上代的8到20毫秒响应大幅降低，搭载了自研 QMK 无线方案，在有线还是 2.4G 无线的延迟下低至1到2毫秒，能够快速响应，保证体验。实际的游戏实测 A3 3.0 触发灵敏，回弹迅速，打字省力，也没有出现过无响应的情况，不管是在 CSR 还是 LOL 都能够很好的应对。总结，剑驴 A3 3.0 三模机械键盘在这个价位下带来了 TTC 钢铁轴 V2 加自研网页驱动加自研无线方案 Gasket Pro 结构带来的软弹打字体验，如需更换其他轴体也可以轻松拆装，259元集合了这些，不管是用在游戏场景还是办公打字，它的表现不会让你失望。如果正好对应了你的痒点或痛点，不妨试试剑驴 A3 3.0。我是陈峰，如果这期有帮助到你，给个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让更多人看到这期视频。关注我可以不错过之后的更新，咱们下期再见。